我知道你们在看，我也知道你们一定都猜到了。没错，我是个穿越过来的人。不管是小说、电影还是异世界，总之我就是一个从正常世界穿越过来的普通人。等等、啊，不要以为穿越过来的就都是主角。在这边，我很快就确认了自己的身份，我乃。 逍遥门大师兄双林根没有悲惨的过去，父母安康，得附家赏识，顺利拜入师门。这妥妥的不是被主角弄成炮灰，这是背叛师门，再被主角弄成炮灰的节奏啊！啊！ 因此，我的原则只有一个。三师妹，我跟你说，昨天晚上咱们师叔跟我说，应该就是他了。因飞星名字就比较像主角，又是二师弟，自小父母双亡，又十分悲惨的过去，天灵根起初就是个门内扫地的小童，怎么看他都是主角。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工夫啊！ 小泉 <noise>，请你一定要把大腿给我抱，不要误会我呀、啊！大师兄，你在干什么？别管他，咱们大师兄脑子里有坑，快放开，放开我！嗯 二师兄，嗯，二师兄，我修炼又卡住了，怎么都无法突破。哎，别问我，我是天灵根，天灵根你懂吧？就是天才的意思。我修炼一直都很顺利的。哎，二师兄，有人说过你性格很糟糕吗？嗯，对了，如果是双灵根的话，你跟大师兄倒是一样的底子。哦，虽然都很普通。 等等，不过你最好别问他。哎，修炼？哈哈哈哈四师弟，你想多了。要知道，修真故事的主线向来都不是修炼。像咱们这种 NPC，只要顺其自然就好了，升不升都无所谓的。呃，大师兄，NPC 是什么呀？NPC 就是、啊。呃呃呃呃 <laughs> 哇、哦！恭喜大师兄感悟突破，别着装。哦、所以我才说你最好别问他，每次问完他都感悟突破。又又不是老子自己想升的。耶、哎！我好、哦、不容易追到七阶的，就先了不起啊？有本事你中阶啊！